怎么了？你干嘛？洗车。你预约了吗？我还需要预约吗？你为什么不需要预约？还需要预约。好，下来，我来。干杯！够了。来。走。OK， 小丽，你下次不要来了。撸车房装修全记录，从毛坯到完工，每一分钱都花在了哪里？大家都很好奇，我这个撸车房装修和设备花了多少钱？视频结尾有详细清单。这个门面尺寸宽是 4.2 米，长是9米，只能做一个工位，有一个阁楼可以作为休息室。首先挖排水沟槽和沉淀池花费，砂石水泥砖进场了，80乘80的瓷砖要了70块花费。防水材料3桶，护墙板一共80平花费。护墙板我是自己安装，所以省下了人工工资。木工材料一共，水电材料一共是排水格栅盖板29块花费。墙顶的平板灯60乘120的15组，侧边的补光灯6组。墙顶喷漆人工工资加材料花费。门口的封闭式推拉门，然后我这边是请的熟人来装修，按天计费，2个人一共花了14天工时。接下来是我的设备清单：绿田 P9 破2洗车机加蓄水桶，一个水组合鼓，一个小型的洗衣机，简易的操作台，2P 的空调花费，专用的小推车。无刷的一个暴力吹枪，无刷的3段吸尘器，其他的就是洗车的药剂和一些小东西了。PA 壶、洗车枪、药剂、刷子等我们大概估算。OK， 以上就是我全部的费用。怎么了？洗车又是我，但这是我最后一次洗车。啥意思啊你？准备卖掉了。花这么多心血，你要给他卖掉吗？因为我要换更好的。哎我。行，你钥匙给我。太阳燃烧着青春的余热，它从来不会放弃照耀着我们。我这里那只是迷雾的山里，走完苍老的石桥，看到潮湿的味道。翻过了青山，这里感受听到里的人们。
海风拂过椰树，吹散一路的风尘。这里就像与闹市隔绝的又一个世界，让我们疲倦的身体在这里长久的停歇。翻过了青山，你说你看头顶的离着人们，海风拂过椰树，吹散一路的风尘。这里就像与闹市隔绝的又一个世界，我们疲倦的身体在这里长久的停歇。少年的时光是我们的时光，大海的波浪翻滚着我们的向往。又留下厚厚一堆，开始清扫战场。关于开店到底选择贴瓷砖好还是地格栅好呢？我个人的理解是，如果你的洗车频率不高，预算足够的情况下，可以选择贴瓷砖。先说优点，贴瓷砖的话，视觉效果会比地格栅看起来更加的高档，更加容易清理卫生，高压水枪就可以直接冲洗干净，整体的明亮度也会更好。缺点就是排水比较慢，容易湿鞋。喷洒润滑类产品后，瓷砖会比较滑。当然，你也可以选择贴压面防滑的瓷砖来解决。其次，价格相对更贵一点，需要每天打扫卫生。如果你每天有高强度的洗车，预算也不高的情况下，可以选择铺地格栅。先说优点，地格栅的镂空设计呢，能更快的释放积水，避免湿滑，不用每天打扫卫生，安装简单，自己可动手施工，价格也会相对便宜。缺点就是美观性一般，长期不清理会发臭，也会滋生很多小虫子。总结一下，如果你是做专业的洗美贴膜门店或者工作室，每天的洗车量很小，选择贴瓷砖。当然，你有多余的工略用来做洗车，也可以单独铺地格栅。普通的洗车门店，我还是建议地格栅，价格便宜，不用每天打理，会节省很多清理卫生的时间。都看到这里了，点个赞再走吧。我又被盘了，看着厚厚的泥，开始清扫战场吧。哇塞，你在问？是我呀，好兄弟。你干嘛？在洗车呀。你不是跟我说只有一点点脏吗？这是个啥？一点点脏。你这样，兄弟，你要不你去对面洗一下吧。能不能 OK， 安排到位。哎呦我的妈！来，继续。OK。
我带着沉重的行李，回到了天亮闪电，看到夜光却我看到几个人站在一起，他们拿着剪刀指着我的腹部，擦拭我的脑袋，我的机会来头绪。直到我听见你歌声，我确定是你很神奇的我。我带来了临界的消息，可我怎么告知你？也是一个想你。我记得这里是片树林，后面有个山坡，山坡上的枣树，每当春风到来，我们把草装满口袋。我记得除了朋友，我还做过你的束缚，你总喜欢跟在我的屁股后面，只是为了那几个铜钱。我记得我们曾是恋人，后来战争爆发，你上战场后就再也没有回来，你忍受不到的一切。我们有这样从不放弃，还是相互送别对方，说着来生来，是这相聚。快来抱抱，快来抱抱。亮的笑，他和我讲了很多关于你成长的故事，在星空里不悲伤你。要是我是一样的人，我最后的忘了，你是最安全，我只转弯，我们彼此都在相信。在城池的某个拐角处，在夕阳西下时，在万家灯火的一扇窗纱里，人们迟疑着相聚。快来抱抱，快来抱抱我。快来抱抱，快来抱抱我终于找到你。洗车吗，铁子？对，预约的。行吧，让你自己开进来吧。来，继续。OK。哇塞，你这个轮毂，你是去跑泥巴了来是吧？对，跑一下。交给我好吧 OK。
来，一起操作设备。那我来指一下这个黄金系列。可以啊，没问题，你来吧。我去，不是吧？这什么东西？哦，我们昨天那个预约洗车的，你这是怎么回事啊？一言难尽了，被你拒绝了。能展开说一下吗？社会上事情少管。我去，你搞这种，早上上班嘛，上班别人叫我撸一下车，我说没时间，我说你等一下，结果下来就是这样子了。就是被人搞了呗。是啊，被人搞了，被人恶搞了。你看了不是？好好好，行吧行吧，那你自己开进来吧，好吧？自己开进来啊，你自己开进来吧。OK。In the day, in the night, say right, say no. You decide, undone, you come, oh. When your will is broken, when sleeps 来，弟弟，给你做了一杯深意拿铁，趁热喝吧。 回家躺将就吧，好吧。 There's a hole in the land. Oh, you may not believe. Now you may not believe. Why you got what it takes to set me free? Oh, you put me everything you need. I can take that night, lost and all. I can say that dawn, love night and stars. I can say that dawn. Know that I am the light and whoa, what it feels I can show 要是堵了的话，你来给我冲。 tonight. 要不要一起洗？ Now you got me nothing out of me. But you got what it takes to set me free. Oh, you put me everything 哎，刚好你过来了，来帮我一起操车呗。 from the hands. I could give you something that day from the mouth. I could see you the truth that lay from the body. I could see a place from growing. You should know. 你先把车开出去吧，我把地面给它冲洗一下。OK。好。
boys and girls, you're doing alright. We wanna freak out, have a good time. Ladies, come on, raise your hands. Show me where are all my fans. Come into the club, I wanna spray champagne. Come on, let's warm up. Can you hear the beat? Drop DJ with the bass.是预约的洗车吗？老板，我就加个玻璃水。那你要加哪一种啊像我这种条件必须加无人车。 ？OK， 还是你比较识货。直接给你加原液吗？要不要给你兑水？不用，你直接倒里头就可以。哇，你好奢侈啊！主要是我经常跑高速，这玻璃太脏了，只有无人车才能搞得定。哈哈，是吧 ？OK， 给你搞定了，再给我拿一瓶吧。没问题。看这一地的土特产，谁站住？ We're stranded in a dream, lost in memory a while. I don't really know what we want to be, yeah. We're grateful to the winds, dancing in the sea of light. Oh, but the night is young and it's just us two. And time is up, we'll be wild and loose. We don't yet know, but we think we do. I've been dreaming of LA with you.人生哪能不能疯狂这一次？下辈子我是活个不会长大的孩子。有人期盼，有人低头，不会有太多心事。用最简单的橡皮就能打碎生活的真实。人生哪能不能放过这一次？有时候明明很累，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看过的现实，在积水内心成长的城市。他当人类随着气灵走过的日子，一小秒。 到 ，OK， 交给你了。专业的。人生哪能不能放过这一步？下辈子我是活个不会长大的孩子。有人期盼，有人低头，不会有太多心事。用最简单的橡皮就能打碎生活的真实。人生哪能？ 不能放过这一步，有时候明明很累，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看过的现实，在积水内心成长的城市，他当眼泪随着气灵走过的日子，一笑了之。生命迷惘，人生太短，不管自己还是谁，而心里的人生，谁不遗忘？谁只是在痛苦的边缘付出着死亡？ 看到容貌好，也在生活的成长，却不是疯狂的黑暗中最是微光。有真心做事，人的日子长，经常受伤害。人生哪能不能放过这一次？下辈子我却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有人期盼，有人依靠，不会有太多心事。用最简单的橡皮就能打碎生活的真实。人生哪能不能放过这一次？有时候明明很累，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看不的真实，在积水内成长的城市，他们眼泪随着气灵走过的日子，一笑了之。 Thank you.
这样的洗车水枪帅吗？1分钟教会你。来吧，配件已经到了，今天我们来做一把沙漠之鹰的洗车枪。需要准备玩具枪、高压水枪以及水枪头尾。先拆掉洗车水枪，取出里面的阀体。然后再拆掉玩具枪，螺丝放好，等会还要用。里面的配件通通不要，需要壳子就行了。拿出阀体进行比对，用钳子或者其他工具把多余的地方全部剔除掉。比对好后，用热熔胶固定就行。恢复枪体。上面部分也是同样的操作就行了。OK， 搞定了，接洗车机看看效果吧。收拾下班了，